你们没发烧了？不好了，不好了！什么不好了，二毛？大惊小怪的，每天你最吵。不是啊，是刘老师。刘老师他能怎么了？不来上课了。哎呀，真好！我最讨厌刘老师了。不是，刘老师生病了，挺严重的。那关我们什么事啊？你们有没有良心啊？刘老师为了叫我们都生病了，你们就不能关心一下吗？阿玛同学，刘老师什么时候走啊？刘老师把我们叫到一年级，就再也不教书了。不会吧？刘老师没多少时间了。我们不能让刘老师失望，我们要好好学习，考上一小。小虎前去的老同学，再见了男人最说出的谢谢，再见了不会再用的留堂作业，再见了我留给你毕业册的最后一页。最后一天了，老师还会来吗？不知道老师来不来。应该会来吧。谢谢刘老师。同学们，你表现得非常好，老师都很高兴。以后有新老师带你们要好好学习哦。